嗨，大家好，我是驴子。说到4000元可以买到什么样的平板和手机，在台版的市场里好像真的买不到什么东西。我们发现好像比较少人做这样的主题，所以我们之后也会定期带来这种便宜买最好系列的节目，也就是不追求极致便宜，而是在便宜跟好用之间取得最大的平衡点。毕竟便宜的电子垃圾，它终究还是好，今天这集呢，我们带来的就是目前在4000价位带内也能买到最强的追剧平板，而且还真的不差哦。对了，如果你们有任何推荐的类似产品，欢迎底下留言，我们之后会来开，那就一起来看看吧。我们今天开箱的是台湾没有上的陆版 Lenovo 小新 Pad 2022，版本是4+64的组合。对于追剧来说，4GB 的 RAM 其实够用了。目前比较划算的入手价格大约是落在899人民币，折合台币大约是3900元。我们是在双11期间购买的，最终实付是3654元，还送了一个这个官方的立架保护壳，稳稳的落在4000元以内。不过这个保护壳呢，用起来是真的普通，没有需求不用特别加购。如果你看到的价格比899人民币更高，那就等优惠吧。899是蛮常态会有的价格，不急着买。好，说完了前提，我们就先来看外观设计吧。小新 Pad 2022整体的质感还算不错，完全对得起一台不到4000元的平板。背面非常干净利落，上下采用双材质拼接，下半部还用的是整块磨砂金属，上半部则是对应色系的塑胶材质。刚好电源、音量键、microSD 卡槽都在塑胶这一侧，所以都是塑胶材料。虽然说拼接的设计蛮好看的，但一半的塑胶质感上还是有点牺牲。但上手的时候，其实你就懂了。除了设计之外，这一半的塑胶面其实会比这个金属面在握持上会来得更稳，在单手握持的时候也有比较好的止滑效果。对了，小新 Pad 2022也保留了更实用的 3.5mm 音讯接孔。翻过来看正面，小新 Pad 2022采用的是一块10.6寸，官方说是 2K， 但仔细看解析度其实是2000×1200。严格来说，2000×1200解析度顶多就是 Full HD Plus 吧。离大家熟悉的 2K QHD 2560×1440还有一大段距离。可是也不只有 Lenovo 这样标哦。你看隔壁棚的 OPPO Pad Air、Redmi Pad 全部都是2000×1200，但全都标上了 2K， 所以就理解万岁吧。但说真的，细腻度真的跟 2K 差多了，就是 Full HD 的水准，把数字算出来就很清楚了。不错的地方是，这是一块全贴合的萤幕，不会有隔着一层空气的感觉。亮度表现也很足，经过我们实测，手动最大亮度可以达到450尼特，强光下全白萤幕亮度也是450尼特，所以峰值大概就在这里了。在这个价位带，这个亮度还真的有点惊喜，而且在室内非常够用。对，这块萤幕是支援4096阶触控笔的，笔记的话可以考虑加购，但是如果你是要拿来绘图，这款就没这么推就是了。设定里则是有鲜艳、标准两档萤幕色调可以选择。我们觉得比较舒服的档位是标准，然后选暖色。在追剧的时候，整体的显色风格会自然许多。喜欢显色更饱满的，就是鲜艳，然后一样是选暖色。不过光有一块不错的萤幕，还不足以变成追剧平板。小新 Pad 2022采用的是 Android 12搭配 ZUI 的操作界面，最重要的是小新 Pad 2022内建的 Google 框架。简单说呢，就是可以自己安装 Google Play， 然后就跟一般国际版本的 Android 平板差不多了。买回来之后，你可以在设定、应用程式管理，然后点击右上角3个点，选择谷歌基础服务，然后把它打开。接着，你只要找一个 Google Play APK， 把它安装上去，就可以开始使用 Google 服务啦。安装完成后，我们先到 Google Play 里面把所有的 App 都更新到最新版本。接着你就可以开始下载 YouTube、Google 相簿、云端硬碟这些常用的 Google App， 替换掉原厂内建的 App。最重要的是，你可以下载 Gboard， 也就是 Google 键盘输入法，换回你熟悉的注音键盘。
接着，作为追剧平板嘛，我们继续下载 Netflix、Disney Plus 都可以成功安装以及播放。在 Netflix 当中，最高可以播放 L1 规格，也就是符合萤幕的 Full HD 解析度。4000元内就别强求它还支援 HDR 了吧。而在 Disney Plus 这边，则是可以点灯 IMAX Enhanced、HD 以及5.1没有 HDR。YouTube 这边同样没有 HDR， 最高可以观看 1080p 的画质。不过我们有发现一个小问题，串流影音目前用起来都很正常，不过如果你自己有把高码率影片放进平板里面的需求，可能就没有这么适合，有一定几率真的会播不动，换播放器也没有办法。我们也测了另一台同样处理器的平板，还真的播不动，看来就是硬体限制了。同样的片源在其他手机上就蛮正常的。简单来说，这块萤幕比较适合的就是看 YouTube 影音啊、新闻或综艺节目、动画片这些类别的影片，而休闲看看 Netflix、Disney Plus 也都还算够用。这块萤幕大概有台版机器7000到10000元价位带的表现，但是它却只要4000元内，所以这也是我们选它的原因。毕竟如果你追求的是极致的显示效果，那 Tab S8 Plus、S8 Ultra 这种搭载顶级 OLED 的机器才是你的好朋友。不过小新 Pad 2022的自动亮度就有待最佳化了，建议大家把自动亮度关掉，自己调会更好用一点。对了，如果你是给孩子看的，蛮推荐各位家长可以试试看 YouTube Kids 这款 App， 其实就跟一般 YouTube 的使用方法一样，不过它可以设定使用时长，像是右下角这边有一个计时器，让你可以更容易的达成跟孩子的约定，时间没有到就不要提早收走，并且在浏览界面中只会出现适合小孩观看的影片。界面也经过重新设计，按钮更大，孩子用起来也会比较容易一点。而在外放上，小新 Pad 2022拥有4个扬声器，并且支援 Dolby Atmos 杜比全景声。不过虽然说有对称喇叭，但明显右侧的音量更大一点，音质也就是够用的程度，但对得起价格。片尾会有音效测试。接着我们看到系统效能，小新 Pad 2022采用的是高通在2021年底才发表的新处理器 Snapdragon 680，同时登场的还有 Snapdragon 695，两款都是采用台积电6奈米的制程，搭配4GB 的 RAM 以及64GB 的储存空间。效能相对来说非常普通，但在4000内的价位带已经是数1数2，甚至是最好的选择了。重点是流畅度还行，并不算不可用的东西。毕竟如果为了便宜卡到不能用，那还真的是不知道在干嘛。虽然680的效能不算强，但是680却用上了台积电的6奈米，可以预期它的续航表现应该会很不错。以下也提供所有的跑分结果让大家参考啦。接着我们就直接进入效能实测吧。首先是 PUBGM， 比较推荐大家选择的档位是流畅高帧率的选项，最高可以达到流畅画质30 FPS。在连续30分钟的游玩下，小新 Pad 2022的平均帧数达到30 FPS， 全程跑满。实测正面温度也很冷静，正面35.7度，背面35度。不过说真的，能玩是能玩啦，但画质是真的有点差，游戏真的不是它的战场。接着是原神，对，它居然可以跑原神，真的是让人有点意外啊。推荐的画质是低画质，再高跑不动，再低真的不能看。连续玩30分钟后，拿下平均24.3帧的成绩，平均24帧，可以说是电影级帧率的游戏体验。正面温度35.7度，背面40.3度。最后我们也来跑一下压力测试，稳定性达到 99.3%， 温度一点也不热，正面33度，背面31.9度。整体来说，想玩游戏还是往上选吧。说真的，小新 Pad 2022真的不是让你玩游戏用的。不过相比起效能，我觉得购买陆版机器，我更在意的是有哪些服务是可以被移除的。毕竟陆版的 App 留下来平常也是用不到，放背景都觉得占资源，大家一定是自己安装 Google 系列的 App 来用。所以在这方面，小新 Pad 2022真的是要给一个大大的赞。大部分 App 都可以解除安装，系统原生的也几乎都可以停用。可以有效的避免这些 App 占用背景资源，而真正不能删掉的就只有画面上这6个 App， 而其中相机、设定、系统更新应该不会有人想删掉吧？
图库呢其实是可以停用的，但是你停用之后，相机就没有办法看相片了，所以不建议停用。联想的自由度真的是要给个好评，不过在体验上就有点可惜了。联想的 ZUI 目前在滑动上偶尔会有一种不跟手的感觉，虽然日常够用，但还有最佳化的空间。因为我们手上还有另外一款同样是搭载 Snapdragon 680机器 OPPO Pad Air， 我们之后也会开。如果你的预算有到4500，可以考虑这台，它的系统就明显流畅许多。但回过来看，小新 Pad 2022虽然偶尔会有点钝，但毕竟不到4000元，追剧也没有太大的效能需求，就是够用的表现。此外 ，ZUI 没有太多客制化的功能，在系统可玩性上没有这么高，但基本的像平行视窗啊、全幅 App 视窗、App 分割双开都是没有问题的。唯一需要注意的是，如果有些 App 一到背景就被强制关闭，像是 YouTube， 你可以进到应用设定，把移除权限并释出空间这个选项关掉，应该就可以继续在背景播放了。此外，也建议大家入手后到设定、预设应用程式设定这个地方，把预设的 App 都改成你常用的选择，像浏览器改成 Chrome 之类的。比较好玩的是，小新 Pad 2022居然有电脑模式，蛮有诚意的。开启后，你就可以用类似电脑的界面使用平板，你也可以另外接上滑鼠、键盘操作它。有生产力需求还是建议往上选，但联想愿意下放这个功能，还是鼓励。此外，小新 Pad 2022同样支援全萤幕手势，以及针对平板最佳化的下拉选单，选单会分成3区，从最接近您手指的地方出现。而在续航上，小新 Pad 2022采用了一颗7700毫安时的电池，在邦尼的续航力测试中拿下了12小时44分，非常夸张，大约就是好几天一充的表现，完全够你追剧一整天。最后是充电速度，小新 Pad 2022支援了最高 QC 3.0 快充，官方则是随附了一组20瓦的充电组。经过实测，小新 Pad 2022 1小时就能充51%，2小时91%，完整充满则需要2个小时55分，最后10%会进入慢速充电保护电池。不过1个小时50%还算可以接受啦，毕竟续航力本身很强，平板在家里充也没有什么电量焦虑。生物安全辨识部分支援的是脸部辨识，角度对了，速度就很快。最后提一下镜组配置，背面是800万画素的主镜头，以及800万画素的自拍镜头，反正就是看得到人的表现吧。如果有视讯会议，像是 Google Meet 的需求，也算堪用。最后来到了总结，究竟哪些人适合入手小新 Pad 2022呢？简单来说，要选一款对的产品，就要先定出使用需求。在我们体验完小新 Pad 之后，我们认为适合的场景大概是这2种。第一种，纯追剧，这块萤幕在这个价位带表现真的算不错，虽然细节表现不算细腻，宽容度也很有限，但就是够用的水准。追那些不追求显示效果的剧，像是看 YouTube、新闻、综艺、动画啦，都很够用。带去露营、营业用，就算不小心摔到了，也不至于到很心疼啊。当然，如果你主要是看剧情，而不是追求影音体验的话，那 Netflix、Disney Plus 也都支援 HD 串流，休闲看看没有问题。第二种，纯浏览类别的需求，像是买给孩子、老人家滑滑脸书、网页，看看资料，专门上视讯课程之类的，或是就是需要一台平板展示一些资讯。反正如果你的需求是你需要一台平板，而没有效能要求的地方都适合它。那哪些人不适合它呢？简单说，如果你是要绘图、玩游戏、追求显示效果这3类玩家，不要犹豫，直接上选吧。加上还有一个小门槛，就是你需要把它买回来，并且买回来的机器是没有保固的，这都必须考虑进去。如果你不太会买捷运商品，目前比较方便的方法还是透过京东自营购买，它可以直接送到台湾，像是一般的网购，填好地址，然后 EasyWay 上认证境外包裹，都很简单，没有太多复杂的操作。搭配上一些活动，我们买在3700左右的价格，这已经是包含运费喽。而且这段不是业配，大家选自己习惯的方式买就可以了。那当然也有比较低风险的方案，就是在虾皮上买台湾的现货嘛，大概就落在5000到6000元左右，其实便宜的优势就没有了。同样的价钱，不如去买6000价位带的 Tab A8 2022，有好用的3星操作界面，萤幕也还行，重点是还有保固，就是处理器没有这么强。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先到这边。
之后的节目我们还会再来开这台 OPPO Pad Air 入版。如果你的预算有到4500到5000左右，那这台也蛮不错的。记得订阅邦尼邦尼，就不会错过开箱啦。如果你还有想看什么类别产品的便宜买最好开箱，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啦。我是驴子，我们下次见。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不要忘记订阅邦尼邦尼，并且打开小铃铛，及时的收到最新的评测通知。当然，你也可以在 Facebook、Instagram 以及 Line@ 找到我们。如果还有其他问题，别忘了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